第二十四题，某金属氧化物的化学式可用 V2ON 表示， N 为正整数， V 的原子量为 51， O 的原子量为16，已知5摩尔 V2ON 的质量为910克，则 N 等于多少？我们晓得所谓的摩尔就是质量以公克为单位，再去除以原子量或者是分子量，现在有5摩尔的 V2ON， 那么它是910克，所以呢我们就可以从这边可以算出来呢，我们的分子量呢是910除以5，也就是182。那么我们也晓得所谓的分子量就是原子量相加，我们是 V2ON， 所以一个V 呢是 51， 我们有两个，所以2乘51，我们有 N 个 O， 一个 O 是16，所以加起来这样就要等于我们的分子量182，所以呢102加上 16N 等于182，所以 16N 呢就会等于80，也就 N 就会等于5，所以呢我们这个 N 就是5。第24题问我们说，则 N 等于多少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5。